3月16号，丽水一名大货车司机因连续闯红灯被交警查获。这名驾驶员被抓后啊，竟然还不服气啊！我们来看看交警是如何硬核教育这名驾驶员的。这是草菅人命的行为，这车子这么大的车子，一路闯红灯，你是不把别人的生命当生命，还是不把自己的生命当生命？就你这种人还从事这种运输工作？我什么人啊？我要吃饭的啊，杀不到人也要的啊。刹车连续闯红灯，你刹不牢，你给我狡辩！你连续4个红灯全部闯，你什么歪理？你说你要吃饭了就要闯红灯？你今天如果说发生一起交通事故，你下半辈子还吃饭？你都在里面吃饭了，你要养活你一家子的，他们靠什么吃饭？靠你养活他们？不是你这个违法的理由，闯红灯你怎么可以不闯吗？一个红灯有1分钟，你等不住吗？连闯4个红灯啊，知法犯法，被抓后还不服气啊，狡辩说什么养家糊口啊，刹车不牢等等，可这些不能成为违法的理由啊。真的像交警说的，那出了事故就只能去牢里吃饭了，这家人该怎么办呢？连闯4个红灯，驾驶员呢将面临驾驶证记24分的处罚，目前案件还在进一步的办理中，也希望这位货车驾驶员经过交警的教育，能够真正认识到自己违法行为的危害性，更应该认识到遵守交通法规是对自己和他人生命负责。